刺激！一车一狗，天下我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，今天可厉害了啊！哎呀，今天应该正式出发了啊！昨天把车后备箱能开了啊，能用。我这要求简单啊，能走就行啊。哎呀，看看今天又找到一个绝佳露营地啊，老开阔了，哇，这小风一吹，绝了！看看我的3轮皮卡小战车啊，还能再战，老厉害了！就是这个后盖能锁过来，主要是这个没有压杆了，哎，支起来就行啊，能用就行了。看看今天露营地绝了啊！哇，老开阔了，又口口又丢丢啊！你看看这地面，这点干净啊！你看随便跑。也小黑猴也都老年了啊，长大了。哎，这应该是今天又起来晚了啊，就是好长时间没出发，这家里一出发不习惯了啊，睡不好觉。今天起来吧，今天走了50-60公里，现在还属于济南呢，家济南老大了。前面是个省道，往那边往那边走，估计快到山东滨州了啊，滨州也挺大呀。看看今天就在这儿露营，喝一个，必须喝一个，这家伙太厉害了。哎，看看今天吃啥好吃的？哇，今天是硬货啊！这估计还有好几年没吃了，这还在老家小时候吃的呢啊！水煮花生米，这大料香叶，哇，一煮。这家老香了，下酒神器啊！哇，有这个汤，嘿，绝了！哇，这是硬货，今天花了40块钱，这40多呀！买一个大猪蹄，哇，这老大了，哥哥！这家是香辣猪蹄，好久没啃猪蹄了，老香了。哎呀，今天必须白加皮啊！哎，压着，小黑虎，别着急啊！你家里多胖了你啊！先调个鸡尾酒啊！今天没买好酒啊！哎呀，哇，这家过瘾！哎，正好今天还有点风啊！今天现在出点太阳了啊！早上出发的时候，这家的雾气霾霾呀！哎呀，看看这小颜色，一下就通透了。先踹死一个，解渴。刺激！哎呀，忒爽了，过瘾。今天还喝老村长。哎呀！哇，今天多喝点啊！这个猪蹄太香了。哎呀，哈哈，先个大猪蹄，哇，这在章丘买的，哎呀，贵呀！哇，这味道挺浓郁啊，不是太辣，这属于浓香型的。黑虎，这家伙老香了。喝一个。哎呀，我这老村长这家挺好喝呀！哎呀，现在已经下午2-3点了。今天早上10点钟出发的，我老饿，12点路过一个
一个厂子门口的全是卖那种手抓饼、煎饼的，鸡蛋饼。今天中午买了个鸡蛋饼，刚才吃了啊。那家溜油啊。哎呀，这还是猪蹄香啊，百吃不腻。黑火磨牙吧。绝了。呵，徐州花生米。绝了。哇，这颜色这还粉丝，摘了一个。哎呀，那家贵呀！这是用大料水煮的，老香了。哇！加1斤10块钱，呵，流水啊！这家香啊！这比那个，这比那五香花生米下酒了。哎呀，这家就这是36一斤，一家40多块。嗨吧！哦，哎呀，忒香了！哎呀，绝了！哇，看看，爆汁了！就这汁水老香了。嚯！这家小时候自己在家里做，再放点芹菜段、胡萝卜段。这家香啊！哎，喝一个。哎呀，喝。这大鸡厉害呀！哎呦，一家过瘾。再这个鸡块。哎呀，忒爽了！
黑胡，哇，这贵呀！绝了！赚了这个。哎呀，这贵呀！嗨，这好像南方买不到这样的，那北方都爱吃这个。行，这给小黑虎磨磨牙。小黑虎也长大了，能吃了。来了，哎，喝一个。嘿嘿嘿嘿嘿哈哈哈哈！